講廣東話啦，我幫你翻譯啦。廣東話咁好嘅，麻麻地嘅啫，很標準。我以前老拍那個香港的戲嘛，然後就跟那個老師、導演啊什麼的學。很難學，我覺得廣東話。很難學，我覺得不難學。音調多吧？哎，我覺得好好聽啊！然後那個時候就買碟聽廣東歌，然後我當時學這個廣東話是聽王菲的那個廣東歌。你學廣東話聽王菲的。这个，因为他是北京人的，对对，他不是说广东话的嘛，但我就很喜欢他。他广东话不错吧？还行，行，很好。那么久，比你他都 OK， 蛮标准。对啊，可能比你还要标准，应该的吧。